其实有些事情我们并没有看到，对，我觉得可能可以再想深入一点，就是我们刚刚讲那个美式足球的汤姆，对，汤姆说我就快要达到啊那个目标十万迈了，嗯，啊十万什么十万码，汤姆可能没有想到的是，其实有些人可能也快达到了，只是他就回去顾家庭了，嗯嗯嗯。对，有道理，一体两面，哎，我没去想到遐，这是一个选择。世界上只有他能够创造十万码，事实上别人也行，只是别人后来真的要顾家庭，所以就牺牲了。他选择了家庭，对啊。好，那第二个事情就是说，他一直想着他自己完成，事实上太太牺牲很多了，真的，对对对。好，这样，所以我觉得可以思考的空间还蛮多的，真的。我是比较。赞成说你答应了，你就要做到。是啊，是啊，所以我觉得我补充最后一句话，就是所以我觉得说现在我太太讲什么，我就是好，没问题这样子。嗯，哎呀，然后我就比较不去跟他争执，因为我觉得我比较理亏。你公开拍片嘞，好，汤姆的太太那真讲啊，无囡仔好你顾。哎呀，你从 NFL 下来。啊，换我继续工作，在那个什么超级模特伸展台，你看我会变成什么样子？我没办法给，对啊，我那时候真的就是吃喝玩乐都会嘛，嗯，啊，所以我选择在12月1号就把赌戒掉了，嗯哼，当天就不赌了，对，那我选择在12月1号就戒烟，嗯哼，我的孩子没人会相信，是，那我选择在12月1号，嗯，戒槟榔，嗯，我的孩子也不会有人相信。因为他觉得爸爸说谎说成放羊的小孩了，但是这些我完全都戒掉了。那我今年也许下一个12月1号，我要戒酒。为什么要12月1号？因为他生日，生日啊！我的许公生日那一天就是母难日嘛，啊，母难日那的重生，所以我把前面的赌、抽烟、槟榔、熬夜那个应酬外面应酬唱那个通通戒掉。那我今年许下的，我给我自己。的一个生日许愿就是我要把酒戒掉。好，那有一个新闻是这样啊、哦，有一个网友啊，他说姐夫啊是个标准的好男人啊、哦，怎么料到姐姐突然说要离婚？原因是姐夫有一个习惯啊、哦，那这个原po说啊他的姐姐啊在年初突然回娘家说要离婚，大家都很震惊。那姐夫是一个很标准的好男人，为什么？因为他有稳定的工作，他愿意早起载小孩上学，没有不良嗜好，个性很温和。一问才知道说姐姐要离婚的理由是姐夫会打呼、哦、那这个理由大家都很傻眼、哦、不能够接受。妈妈呢就一直劝姐姐说你不要离婚，你就戴耳塞分房睡啊。那在劝说的过程里面，姐姐哭着说啊，自己的精神压力很大，已经忍耐很久了，每天早上精神状况很不好，整个人已经到崩溃的状态，看起来困不后夜啊。好，原po就说之后呢，姐姐啊跟姐夫就去做婚姻諮商，过没多久，姐夫就在諮商师的建议下做了止鼾手术，从此就没有听过姐姐吵着要离婚了。欸、我那个啥公打呼要离婚的，我才第一次听到呢。好，黄医师。可是我觉得可以理解啊，因为每个人的那个睡眠的需要度不一样，有人是可能是很浅眠的，稍微怎么样就会被吵醒。所以如果他刚好是浅眠的，然后又嫁到很会打呼的老公，那你可以想他就不要睡啊。如果说像是我自己的话，是我来打呼让别人不睡，那我很好啊，我就不用离婚嘛。所以他刚好就是遇到这样的情况，而且其实我觉得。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就是说，是不是女生，大家都常常怪女生说要提分手、要离婚，但是不提离婚、不提分手，男生没有想要改变现状，好像没有到最坏的状况。对，就是说，以我们来讲，你说因为打呼是打呼的人打得很开心，打得像猪一样都没关系，是别人睡不着，所以他不见得真的会觉得说他需要改变。可是被影响到整天早上就是因为睡不好，然后工作也没有办法，甚至有可能出错啊。有些人的工作可能要厨房，或者是他是在工厂，那是不是就很危险？所以我觉得他是因为你的老公没有看到他的需求。然后又不改善，那事实上打呼可不可以改善呢？其实也蛮需要，医学上是可以改善的，可以改善，但是也需要病人的自律嘛。比如说你可能你就算开刀，你之后是不是也要预防过敏什么？你不能常常鼻腔黏膜什么肿胀啦，或者是你要戒酒，这些都会
帮助。可是讲到后面的这些，你要不要吃药，要不要开刀，要不要持续开刀，好的结果要戒酒什么时候，其实有可能会让人家退却。比如说会不会要为了改善这个就接受那么多的药物啦，或是接受开刀。所以其实也许我觉得这个老婆她想要提出离婚是因为你好像不能为了我让身体变得更好，然后我要因为这个身体不好，然后承受我的身体要因为睡不好要变差，那当然会想要离婚呢。黄医师会打呼吗？其实有时候太累的时候会。然后你怎么知道？我知道，因为我自己听得到那个猪的声音，然后我儿子会跑来跟我说：“妈妈，你打呼哦。”好，然后我就去请教那个猪的声音，就咣咣这样子，可以学一下吗？我就拜托一下，振兴我们的收视率。就是我是学不起来，但是我自己听得到，因为就是累，然后就听到，然后就咣，然后我也没办法让这个咣的声音停下来。然后我儿子就会说：“哎，妈妈，你刚刚是打呼哦。”然后我就去请教这个耳鼻喉科医生朋友，哇，讲得更残酷，他说你这个就是肉太累，肉松了，然后那个结构空间狭小才会打呼嘛，对对对。这个 Vivi 说你们家的状况刚好相反啊。对对，因为其实我小时候我爸妈就很会打呼，所以我自己就预感觉得我应该遗传也会打呼，我自己觉得。那的确就是小时候孩子的时候其实不会。可是随着年纪越来越大，其实它就会越来越明显，而且频率会越来越高。那刚开始我跟我老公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就我们刚结婚的时候，我其实都会很浅眠，因为我怕我自己打呼被他发现。所以因为那时候你还会有形象嘛，所以我就会很认真听到，他很像已经睡得很熟了，我才比较放心可以睡。但这种事情睡得这么拘谨哦。对，但是这种事情就是你知道久了之后就会管他的就睡了，然后就被发现说，其实我会打呼。但是我老公刚好是黄医师说非常浅眠的人，他就是有一点点光，有一点点声音，他就会醒来的。所以我有时候睡到一半的时候就会发现，人不见了，就知道我老公他受不了了，他到隔壁房间去睡了。对，就会有这个状态。对，但我会觉得说，那显然你的打呼不小哦，不小，而且有时候那你知道你打呼有多大吗？我就像王老师说，我其实有时候你自己太累，你会听得到，而且有时候会自己被自己打呼声音吓醒。你们会吗？就是睡到一半说，原来自己刚刚怎么打一个这么大的？振兴一下收视，振兴一下，我试一下。要真的要这样做有点难，有点难，真的，因为它是整个是从鼻子，它不是，对，这鼻腔，我今天才发现是，啊个小碎声，对，可能，而且中间还会有抽搐这样停顿，修挂，修挂，有，收视破表，现在就全能了，不要大概一个无大声，一大背老一老听会到。对，就会这状况。然后有跟孩子睡，有时候孩子就会突然间很生气，因为你有时候睡很熟，你不晓得自己打我孩子就会突然大说：“妈妈，你的呼声都打呼声就让我吵，让我睡不着。”然后你就会知道就被吓醒，说：“好，就会一直想说那怎么办？侧睡好，侧睡这样会好一点。”但是你睡着之后还是一样，就又来。你会打呼吗？哎呦，我打呼每次我以前我老婆都说：“哦，你我刚第一个叫诶，进广告前振兴一下收视率。”我讲无可能的，我不会打呼的。结果他拿录音机录起来，你自己听看嘛，还真的录起来。我是这样子，真的啦，啊，他录音记录下来哦。我靠，这是干外星，我不相信。哎呀，这个离婚的理由真的是爸爸讲哈，打呼也要离婚哈。那另外 Vivi 这边啊，也听到了一个很奇怪的离婚的理由哈，就是太太受不了了哈，因为老公需求太强。对，因为我有个朋友，他其实跟他男朋友刚开始交往的时候，他们是远距离。那远距离不是都假日才会见面，所以假日见面的时候就会干柴烈火的嘛，就会很激烈这样。然后他就会觉得这是因为，你知道，就是太久不见的关系。那后来他们两个人结婚了之后，就住在一起。我朋友他就变成他就来到台北这边，然后就跟先生一起住。那住在一起之后，每天生活他才发现，原来她老公不是日子久，然后的干柴烈火，是她老公每天的需求都很大。每天，然后他说连假日都不放过他，然后有时候一天不是只有一次，一天是可能早上，然后跟睡前，然后 maybe 半夜，他说就好几次，一天三次，
对之类的。哦，就他说不止一次。怎么那么少啊？所以哎，怎么那么少？对，然后他就是因此他觉得造成他很大的精神压力，因为他自己没有每天都想要啊，而且你一天一次就已经很累了，你还每天要，变成他也睡不好，然后他精神状态也不好，然后他就觉得这是一个精神折磨。可是他老公是完全没有办法忍住，就他忍不住，但他又觉得如果叫老公去外面找，他也不想，所以后来他们两个就离婚，就因为这件事情。哦，这个性爱不协调很会啦。对，你有这种困扰吗？我没有啦，我是说我有朋友也是，但是他们的问题是，他的问题是在于他有一个体味。尤其是流汗的时候，所以他的太太就很不喜欢跟他发生关系。老公有体味，对，就觉得你很臭。那他也去找医生哦，看是狐臭还是什么的。但他就跟他太太说，他想。不过我想知道，性爱是一个很美好的事。对，有个臭味真的是。对啊，那他就那老公说好，那我去看医生看可不可以治疗。可是他好像去做了什么。那个汗腺的什么，对，还是有。那他太太就会觉得，哦，我不想。我是属牛，他是属猫鼬吗？臭鼬，臭鼬，臭鼬。对，然后我还有朋友是因为他跟他太太离婚的原因，是因为他太太一点家事都不会做。但是这个太太觉得说，你娶我的时候，你都有跟我说嫁给我，你不用做一点家事。那为什么嫁给你之后，我真的不会做家事，你却要跟我离婚？所以这件事情后来是。老公要离，老婆不离，他们就透过法律嘛。对。那个这个。所以什么洗碗、洗衫、扫头咖，连倒垃圾都不会啊。倒垃圾也不会。对，老公我倒垃圾就拿下去等垃圾车也不会。哇，不会，就是说那个很脏，我觉得很恶心。很脏，对。然后洗衣服就是，老婆这个洗衣机我买了全自动的哈，衣服就要按 one touch， 洗烘都好了这样子。那老婆也是跟他说，你答应过我，我结婚。不做家事，所以我跟你讲，结婚那一天的承诺很重要。对，所以听就好。所以我刚刚好就说我也是来告解嘛，因为我觉得我太太她的确是为家庭牺牲比较多的，因为你都可以往外跑，因为你以赚钱为名嘛。那我好像也不能讲你什么。然后我说好，我来分担家事。我晒的衣服她也不喜欢，我洗的碗永远会被她抓到洗不干净。我就说人都有擅长跟不擅长，那老公既然有心要做。其实你就不要那么严苛嘛。那我太太的逻辑是说，你如果要帮我的忙，就请把它做好，要不然你就不要做。那你不要做，即便你坐在那边看电视，我都 OK。或是我在晒衣服，你就在旁边陪我聊天。好啊，甩衣服的时候很重的时候，你来帮我甩。其实老公你都没有做这些事哎。那如果要我叫你过来，你才要过来看着我跟我聊天。那大可不必，所以其实有时候女人的需求跟需要啊，真的男人不太懂啊，因为我是比较理性，好像随时很体贴哦。对，我说你要你就告诉我你要什么，然后我就来改嘛。让我讲，对，正在跟你讲，对，还要人家讲。然后我老婆常跟我讲一句话，我觉得我心里在想什么你都不知道吗？我现在把它奉为圣旨啊，因为我想说这个婚姻还要继续维持嘛。她跟我讲过一句话说。老公，你知道你现在对我，因为我有一次开车载他，我就跟他说，其实你有驾照不会开车，真的还蛮不方便的。你要不要就是我教你把车学好，然后你就可以，有时候你要开车就不用依靠我嘛。你知道他就看着我一眼说，老公，我告诉你哦，你现在对我的唯一的功能就是可以载我了。如果连这个功能都没有，我在想我应该不需要你了。哦，好好好，我载你一辈子这样。当然是开玩笑的啦。其实我觉得夫妻之间呢，就是说，他也要体谅你，你也要体谅他。我觉得郑大哥刚刚讲的很有道理嘛，就是说你要看吉塞尔他不晓得牺牲了多少。不过我老实讲，我觉得给嫂子一个建议啊，弟妹，因为吼，就是说你开车也会累啊。对啊。他其实应该要分担你，因为比方说，如果你开长途的，对，只有让你开，其实还蛮危险。我们很常这样子啊。是是是，那不要老是压在你身上。就我意思就是说，如果你们相爱也互相体谅，对方的话，应该他也要去学。可是我不敢给他载，不是，他很少开。你这个话就不对了啦。我觉得老实讲。当你相信的时候，他就会开。好啊，当你不相信，你一直怀疑，他就不会开。他就不会开。对，那我觉得我应该要换一台车，有自动驾驶的。不要，你这样子。不要，不然我开始讲，你只要你个讲，你把门开，好吗？你都不要压迫他。哦，那他自己想。我离婚就是今日开车的时候，你要教他开车就离婚。
你是北青药，你是不可能行天哦，叫诊所诊所，看完嘞看完嘞，枪马呀你不快啊，闭嘴，是我的闭嘴。然后这个时候，再不听就滚。这个时候老婆就跟老公说，怎么停车啊？啊，就说停车就靠路边啊，然后就在那个刹车踩下去，手刹车拉起来熄火啊，然后他就照做说。我不开了撞到了不是他就要离婚了这个单列不一样这个单列不一样真的我给我夫妻开车常常对是男生在开车的时候脾气都超差可是真的有男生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咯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或者扫描 QR Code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开启小铃铛请大家继续分享